我调整了一下快门，看看会不会爆掉。啊，没爆掉，我的波形图没爆掉。能不能测一下苹果剪辑软件？那个不用测了，那个都很快。十一的时候没有 3D Touch， 对，没有了。十一的时候就没有了。十一的时候就没有了。真不错，真的很不错。4K 好像是 4K 片源， 4K 片源。你用手机剪片子啊？嗯，因为我平时用电脑剪，我自己到那个软件你不能问我的体验，我平时用的不多，所以我不能告诉你体验。我连装都没装，实话说，用电脑剪的。啊，我好像拍的有点炸。我确认一下是不是 LUT 炸了。哦， LUT 炸， LUT 炸，还好还好， LUT 炸。睡吧，想睡的睡吧。真不错。Vlog 的话，我个人啊，我真的很个人的推荐剪映。实话说，你的剪映很好用，真的很好用。因为我如果做 Vlog 的话，我肯定用剪映。那它虽然不专业吧，但很方便，素材太多了。是那个抖音出的剪映，映是印象的映，剪就是这个剪，印象的映。它里面的背景音乐啊、特效音啊、瘦脸啊什么，做的特别狠，啥都有。
H 调差距明显。